最近的加州山火呢，把当地的美国人民搞得鸡犬不宁。洛杉矶市政府还削减了2025年的消防预算，导致了消防局灭火的能力受到了严重影响。这让我想起了我还在高中时代生活在北京南城大杂院里的一次起火的神奇经历。咱们国内的消防开支一般是不会被削减的，但是那次的救火还是遇到了意外。在我的高中时代，就是我们的校长让我们去万达广场举行成人仪式的那个高中的时代。老北京的院落呢，主要有两种，一种是整个院子归一家所有，这种呢是四合院居多。如果你现在在北京还有一家四合院，那你身价至少是过亿的。另外一种呢，就是我们这种胡同串子栖息的大杂院，这种破院子里同时可能住着4-5个家庭，有的时候呢住10几家也不是什么稀奇事。那个时候的平房，谁家里有厕所呀？大家全都是出门上公共厕所，大冬天的披着个大衣上厕所的情景还历历在目。大杂院里呢，有的家庭会自己盖一个小的厨房，但是大部分时候还是全院共用一个水龙头。每到月底呢，大家轮流收水费，基本的是水费全院平分，所以呢，平时谁家用水多了，那肯定是遭白眼啊。贫嘴张大民的幸福生活里呢，就完美的诠释了当时的大杂院生活。张大民家不是有棵树吗？当时我附近的一个街道里呢，还真的就有这么一家，树是从屋子里长出来的，所以张大民的那个电视剧是非常写实的。在北京的大杂院里面生活，除了具有浓郁的生活气息，还凸显了另外一个特色：乱。平时在周末你想睡一个懒觉，那都是奢望啊！这天刚刚亮，那院里已经打上招呼了：“嘿，老李吃了吗？嘿，没吃了，我上厕所去。”除了打招呼的，有的大早上起来把电视机就打开了，有的开录音机，听京剧的，听评书的，他们还得开着门生怕你听不见。我想把被子蒙脑袋上多睡一会儿吧，旁边那个邻居出门上厕所，吱扭扭的开门，然后啪一下子把门撞上。等他上完厕所以后，又吱呀呀开门，然后又咣当一下子关门。我就在这种环境下生活了20多年呀。我们隔壁那个傻逼邻居每次开门都啪啪的那样撞门。有一段时间我正在紧张的高考复习，隔壁的畜生出来进去永远保持着撞门的恶习，气得我把音响的喇叭冲着窗外，把音量调到最高，放哈狗帮。这么乱的大杂院呢，那邻里出来进去难免有一些摩擦，所以呢，在这种环境下长大的中国人民，那就是从小就缺乏距离感，这是与生俱来的。排队的时候呢，就紧贴着你，贼讨厌。后来有一段时间呢，我家整个的这个街道大修整，也许是为了市容市貌吧，只要是临街的墙呢，一律抹平粉刷，也不知道他们怎么想的，还刷成粉色，然后在粉墙上呢画出整齐的假砖。虽然明面上看起来确实是比原来那种残破不全的旧墙整洁一些，但是这个颜色怎么看怎么让人别扭。反正呢，这种工程呢，肯定是有人要大赚一笔了。我住的街道呢是一个 L 型，我住在 L 接近中间的一条无名小胡同里因为胡同很短，也就没有名字了。为了突出这次市容市貌焕然一新呢，还在 L 型街道的两头建立了2个弧形的拱门，并且都写上了什么什么街小区。就这2个拱门让后来的消防队无处遁形啊。一天夜里呢，我很早就睡过去了，突然听到外面一阵骚动，我妈一把把我拽起来，映入眼帘的就是对院的大姐。大姐对我一阵叫嚣：“快打110，快打110！”我妈说：“着火了，着火了！”我说：“哪儿着火了？”大姐说：“我们家着火了。”那个时候大家还没有手机，家里装座机的都不是很普及，不知道对院大姐是吓懵了还是家里没有座机，直接敲开我们家门找电话来了。大姐一阵催促：“打110啊，打110啊！”我还在迷糊呢，恍惚了半天才明白是怎么回事。刚拿起电话，不对吧？着火是119吧？大姐明显都吓晕了。我赶紧拨通了119。这也是我到现在唯一一次打的119。对面客服很客气：“您好，请问您有什么问题？”我说：“着火了。”是什么着火了？我赶紧问大姐：“啥玩意儿着火了？”大姐说：“煤气罐。”我说：“是经常着火的那个煤气罐。”对面又问：“您的地址在哪里？”因为当时我也懵了，想了半天我才说出地址。对面说：“好的，请您耐心等待。”这觉还能睡吗？我房子旁边就是大姐的厨房这时候正呼呼冒着火苗子呢。我要是继续躺着，估计就可以直接进河了等我跑出门，全院的人都出来了，一帮疯子开始自助救火行动。大家有的拿着脸盆，有的拿着水桶，浩浩荡荡的在院中仅有的一个水龙头前绝望的排起了长队。人多盆多，水龙头就一个，那纯粹是浪费资源呀。平均接一盆水的时间大概是30秒，那边厨房早已火光冲天了。
接满了水的玩家端着盆就往房顶上一泼，因为厨房里面是煤气罐，也没有人敢直接往煤气罐上泼水。平房大杂院啊，根本没有消防设施，更不可能有人家里备着灭火器。就这样，在众乡党们一阵没什么作用的救火下，终于看到一位消防员叔叔顶着个大帽子跑进来了。乡亲们一看，救火队终于来了，这是全村的希望啊！没想到消防员叔叔说，街头的拱门太低了，消防车进不来。这可真是震惊了在场的所有人。之前的美化市容市貌竟然还隐藏着这么一个 bug。由于街道两头都有拱门嘛，那其他进入这个街道的通道都是那种小胡同，消防车是肯定进不来的，所以这就形成了一个无解的问题。眼看着大姐的厨房房顶都快烧没了，消防员大叔急中生智，我把消防水带拉进来，从街口到起火点至少得100多米呢，不知道这消防水带够不够长。结果在消防员一顿折返跑之后，这个消防水带果然是不够长。这时候呢，厨房的烈焰已经开始蔓延到大姐的主卧了。因为大姐除了厨房呢，还有主卧和次卧啊。当然这就是一种说法，其实就是2间小平房。在中国的这种平房都差不多啊，在里面床、折叠桌、折叠椅都摆在一起，就这生活质量。大姐已经急得冲消防员大喊，消防员也很无奈呀。这是物理限制啊，谁他妈建的拱门，也不考虑消防措施。想了半天，大哥想出一个主意，我们在附近看看井盖，看看有没有地下水井，如果有呢，就把消防栓直接接在水井里不就行了吗？这确实是一个好主意。要说井盖，在咱们中国还不满大街都是。经过一番搜寻呢，还真的在几十米开外找到一个水井，消防栓一接，有水了。看来我们这城镇建设真是暗藏玄机。有了水，消防水带将够到起火的厨房，消防员拿着水枪一通乱射，这效率确实比我们用脸盆高多了。这外面虽然喷着水，但是里面的煤气罐还着着火呢。另一个消防员冲进了火场，把那个已经烧了将近半个小时的煤气罐子拎起来就跑。大概是煤气阀门已经烧得关不上了，大哥就这样举着还在喷火的钢瓶冲出了胡同。消防员刚出了胡同，所有围观群众四散奔逃。消防员环视一周，把这吓人的东西摆在了 L 街道的拐角处。在这儿呢，除了宽敞，万一煤气罐子爆炸了，那整个街道都能沐浴到皇恩浩荡。火源一排除，厨房的大火马上就被扑灭了。一个不知道从哪里来的靓丽的女警官把大姐和她老公叫过去记口供。一问才明白，大姐跟她老公的2个人去邻居家打麻将去了，煤气上热着菜给忘了。她家还有一个闺女，幸亏闺女没事啊，现在也在马路上发抖呢。那个在小广场的煤气罐还在继续喷着火焰，估计是消防员想让他把这一罐子煤气都烧完吧。厨房的火扑灭了，消防员收拾东西准备下班，大家也各自散去。大姐的2间卧室呢，已经水漫金山了。第二天早上，我看到胡同门口挂满了被褥床单，这肯定是大姐家的了。不知道他们这一夜是怎么过的。回头看了一眼拐角，那个可怜的煤气罐已经没气了，但那个空洞的煤气接口好像仍然在控诉着他悲凉的命运。他就这样被孤零零地遗弃在马路上，连个替他收尸的人都没有。而如这煤气罐一样坚挺的，还有那2个街道门口的拱门。失火事件后，他们也从未被拆除。坚强如拱的还有2位，一个是大姐，另一个就是她老公。他们依然在夜晚坚守在麻将桌上，直到下一次又忘了关火。我没有瞎编，这是真的。好了，订阅毛怪老师的频道，关注小剧场的下一期，我们